不是只有能够判断两种合格不合格。其实他假设我们有的时候可能会判断的是比较多重的，像是像这个成绩里面及格不及格这两种嘛，那条件的话，也许是如果大于等于60分的话，那是及格嘛，那不及格就是60分以下。可是呢，现在假设说现在像大学里面条件可能会分成4个，不是合格不是 A B C D 嘛？D 的话也是不及格啦，可是及格的话又多分成 A B C 3种，80分以上是 A， 然后呢再来70分以上到80分是 B， 再来 C 的话是那个70分到60分之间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逻辑函数，所以请会把先那个把那刚那一题也许先关起来，然后再开启那个逻辑函数这个练习题那我们直接用那个练习题来讲会比较直接啦因为说讲理论没有具体的东西其实会很抽象，所以与其这样倒不如我们先做过再跟你讲为什么，有时候你可能会反而会比较清楚一点。不然有时候你买书回来自己看说真的电脑书自己看能够看得懂还真厉害，因为太抽象了吧，很多东西你怎么看得下去，一定还是要动手做啦，这种东西其实最重要还是要一边做一边学。而且其实电脑书其实我觉得反而一定要有画面，你没有画面你用文字叙述太抽象了，比如像刚刚那东西如果我全部都用文字叙述的话，你们可能没有实际带，真的中间一定会有很多地方你可能会缺的。那逻辑部分的话其实主要比较重要就是当然就是不外乎就是 true 跟 false， 就刚刚那个另外还有就是说多重的，再来就是连级交集，所谓的连级就是条件不止一个，可能两个 OK 或者是连级里面有交集更复杂的那个逻辑判断那这个部分等一下就看了这么久，先把这个先关一下再开一下那个逻辑好，那请各位一样切到 if， 先切 if if 部分的话呢，综合评定呢，如果我要判断平均成绩是不是合格的话，那我们要怎么做这太大了，这样我还是把那个画面稍微放大一下，这样配合那个，因为我们这个投影机的解析度是真的有些上是没办法放大，可以放大我把它放大，但是没办法放大就可能就好，也许你们有些画面就先看讲义那综合评定的话，我们可以插入函数，游标放在 F2， 插入函数呢，接下来呢我们用那个逻辑逻辑里面一样 if 按确定。那假设我今天的那个逻辑判断是合格不合格的话，那我的逻辑就是平均成绩1、2，如果大于等于所以特别重要，大于等于的话你就直接打在那个格子里面，打大于等于两个一起打大于等于60，这个是他可以接受的，大于等于60等于60的话那就是合格，反之呢就是不合格，所以我就把那个合格输入，然后反之就是不合格不合格，好，这样子这样应该没问题了这跟刚刚有讲过类似就按确定向下填满OK， 这样的话呢就可以直接把那个合格不合格给做出来了。好，应该这个很简单嘛，合格不合格。但是做个变化题，什么变化题呢？如果我今天把那个综合评定部分居然这个地方换一个，也许是我要判断的不是合格不合格这么单纯，而是要判断什么呢？多重。所以这里也许你把这边栏位名称加一下叫多重。好，那这个多重的逻辑就是我刚刚讲的 ABCD， A 是
大于等于八十 ，B 大于等于七十 ，C 大于等于六十，反之剩下就是 D 了。哎，那这个地方哈、哦，我怎么利用 if 来做啊？我想工作里面用 if 两重的逻辑很单纯，但是可是工作里面很多是很复杂，不止一重，啊，不止刚刚那样就合格不合格，还有中间还有细分的。那如果你要细分怎么做呢？如果不会，那你就要用眼睛看了，眼睛看当然不是很 OK 的了哈、哦。所以呢，如果你要多重的话，特别注意哈、哦，其实 if 里面还可以再加 if 里面还可以再加 if。所以哦，这个多重的话，因为有四个嘛 ，A、B、C、D， 所以你可以用到三个 if。那三个 if 哈、哦，其实各位可以看到那个在我们的讲义里面也有啊，就是看到的多重逻辑有没有看到？就这一串啊。好 ，OK， 这一串就是答案了。不过哈、哦，如果你这一串那个多重逻辑要自己打在那个公式里面没有错，还真的不是很简单，对不对？像刚好同学问到那个，如果自己打公式，不用插入函数那个视窗，可不可以？可以啊，可是缺点是比较容易出错。哦，我做一次给各位看，如果我们要做这个多重逻辑哈、哦，要怎么完成？哦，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应该知道逻辑啦 ，A、B、C、D。那第一个哈、哦，你要怎么去判断那个有四种？第一个一样插入函数，然后逻辑的话呢，我要先判断 A， 从上面判断下来。哎，逻辑是第一个，如果它的乘积大于等于，哦，大于等于八十，那它是 A， 对不对？没问题啊、哦。反之就 false 下面这个第三个格子哦 ，OK。这个第三个格子这边哈，关键在这里，怎么办呢？还有 B、C、D 三个，可是它一个格子啊，所以接下来怎么做？有记得哦，关键在这里，游标放这边。如果你还要再加第二个 if 在这里的话，请注意哦，请你注意到上面这边一个下拉清单有没有？点击这里，好 OK。那意思就是说我可以在 if 里面再加 if。哦，也就是说我剩下要判断的啦 ，B、C、D、E， 那我就有没有放在第三个格子，再按一下前面这个 if， 哎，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它又重新起一个新的逻辑，那我就怎么 ？B 是什么？哎，它的那个乘积如果大于等于七十分的话，那是 B， OK 哈、哦，然后剩下来的还有 C 跟 D 对不对？那我是不是还要再做一个 if？ 所以啊，如果还要再做一个 if 的话，很简单。游标一样放这里，再去点击这边一个 if， 点它一下，哎，然后呢，逻辑就剩下的这个乘积如果大于等于六十分的话，那我就是 C， 剩下来的就是什么呢？就是 D 了。OK， 那你会发现啊、哦，这一串呢，它就全部帮你打完了。那如果你没有用视窗来做，那也可以啦，只是说。从头到尾要打正确哈、哦，还要注意很多细节啦，像那个刮胡啦，哦，如果刮胡少一个，前面有几个，后面就要有几个，前刮胡对后刮胡，所以如果用这个方法的话，不需要注意那么多，你只要注意什么，把游标放在最下面那个，再点前面这个 if 按确定，那你把它怎么向下填满？我先自中一下哈、哦，向下填满，哎，有没有发现？A、C、D、A 吗？自动就帮你判断完了。哇，理论上应该是没错。六十分的是 C 嘛，八十分的是 A， 七十分的是 B， 不及格的是 D。OK， 好、哦，那这个是所谓的多重判断。那在 if 里面哈、哦，它最多允许有七个 if， 七重哦。哦，你最多只能做七重。那超过的话，你可能要另外再做逻辑了。哦，不过理论上啊，做个七重也未免已经太复杂了啦，哦，应该也暂时足够了。如果不足的话，也许你可能要用别的方法，可能要自己写程式了。哦 ，OK， 试一下好了。这个地方我们刚刚主要用 if 哈、哦，做了合格不合格跟那个 A B C D 的这样逻辑，应该没问题吧？哈、哦，试一下好了，主要是熟练度的问题。哦，把那个。if 里面再插入 if。
好、哦、试一下，这个是有关多重逻辑的这个说明。那等一下的话呢，如果这一题完成的话，再切到综合练习。综合练习的第一题哈、哦，这边有一个那个所谓的增减体重百分比，这个增减体重百分比哈、哦，我们待会再看，先各位先。